Hello， 各位老师大家好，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 MyViewBoard 里面的超重要神器，叫做选取工具。在红色箭头指的主要工具列上，这个画笔的左边这个选项，选取工具呢，我也把它称呼为你的滑鼠。选取工具的重要性呢，就跟你在使用电脑的时候，跟你的滑鼠一样重要哦。什么意思呢？当你选择选取工具，你就可以将物件任意的拖拉，就像是你的滑鼠有点着这个东西才可以移动一样。那选取工具还有什么特别的功能呢？当我们使用选取工具在移动物件的时候，点上去，你就会发现被你选取的物件就会出现了这个橘色的外框，并且旁边会多了我的滑鼠游标这边显示的这个附属选项。一目了然，第一个你可以看到是垃圾桶，代表你按了一下，它就咻删除不见了。哎呀，误删了怎么办？记得回上一步，快点把它变回来哦。除了有垃圾桶以外呢，右手边那一格一个锁头的符号，它叫做锁定。当我们按下了锁定之后，就不能移动啦。所以老师的教材、老师的物件、简报上的每一个选项都可以选择使用选取工具里面的锁定，把它锁住。除了锁定以外呢，旁边还有一格叫做锁定但仍可移动，是什么意思呢？现在的一般的物件，我们选择选取工具后，不仅可以拖拉移动，还可以放大缩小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担心它会被同学误放大，字变得太大，那我可以选择锁定但仍可移动。我可以拖拉到不同位置，但我不能再对它做缩放了，像这个一样，我可以对它做缩放，但如果我选择这个锁定但仍可移动物件的这个选项呢，我可以移动它，但我就不能对它做缩放的动作了。还有什么功能呢？请问只有这些文字图案可以来做物件的选取吗？不是哦，我刚才写的这个你的滑鼠这些字，我选择选取工具后，我可以把我要的内容用这个虚线框起来，头尾记得对到一起哦，它就把我写的字全选起来了。这时候呢，我可以对它做物件的群组。当我按下群组之后呢，我写的你的滑鼠4个字就合在一起了，变成一个群组的物件了。我就可以对它任意的做放大缩小。旁边的这个箭头也是，我可以选择它任意的拖拉移动。以及我们学过了，在形状工具这边，形状工具你也可以任意的拖拉。那记得一定要选择选取，你才可以移动每一个物件哦。如果我现在选择是打字，我想要移动这个物件，怎么也移动不了，因为你选错啦。记得要选择你的滑鼠，万能的神器选取工具。选取工具呢，每一个物件点开都会有这些附属的选单，附属的选单里面每一个功能呢，我们都会再细细的向大家分享。先介绍到这边，这以上是我们重要的滑鼠选取工具。